Hello， 大家晚安，欢迎来到侦探阿宅的万事屋，我是今天的主持人蔡蔡子。今天邀请到的是我们的好伙伴 Alice。嗨，大家好，我是 Alice。我们今天要聊的是 Alice 今天跟我说你最近看的《泪之女王》吗？没错，因为我老公非常爱这部戏，所以我也跟着就是断断续续的看了一些，就觉得其实还蛮精彩的。他有到非常喜欢看，你老公有少女心吗？对，他有一个少女心，平常就在爱看剧的人，他就喜欢看这种就是恋爱类的戏。真的假的？好特别哦。很少见吧？很少。所以他就是会看到流泪的那种吗？他就会热泪盈眶。很可爱。那你是会冷冷的在旁边看？不会啦，有些环节真的还蛮感人的。那你没有遇过，你有看过什么戏，他是真的就是在旁边哭吗？就是没有到哭得很严重，但是像《泪之女王》这一出，他确实有很多环节，我都觉得他已经快要哭出来了的感觉。哈，这部戏我以为很偶像剧。但是他觉得就是在剧情中其实确实有一些蛮写实，然后而且说很细腻的地方可以感觉到说两个人他其实是非常相爱的，就是有一些很细致的细节，那些他就会觉得很感动这样。所以他其实是在演什么？他跟一般的那种偶像剧有点不同，因为一般的偶像剧通常是男生可能就是那个什么财阀呀，然后富家子弟呀，然后女生可能是就是比较平凡的背景。但是这部戏它的角色是对调过来的，就是女生是财阀千金，是这个就是集团的这个接班人。然后男生的话，虽然他也是法律系呀，然后表现都不错，但是相对于女生，可能家世就是比较平凡一点这样子。对，就是完全是颠覆过来。然后它里面也有一些，比如说一般可能会看到的那种就是婆媳的剧情，但是他就倒过来了，他们可能就是女婿在这个就是家族里面要生存可能就蛮不容易的，因为他们是女王集团嘛，然后所以他们其实有很多女婿在里面，就是常常比如说女婿要负责准备那个祭拜用的餐点啊，然后女婿要怎么样怎么样啊，就是其实还蛮一开始看就觉得其实是有趣的，然后但是后面越看就觉得这个剧情其实是还蛮细腻的，所以就后来就一直看下去这样。所以他是就是入赘到这个女生家的感觉。也不完全是算入赘，但是看起来他们如果有小孩的话确实是可能会跟着女生姓。那我觉得比较有趣的部分还有一个地方，就是里面其实真姓社这个角色出现了很多次，所以我也是因为这样才看。怎么你说韩国的真姓社？对，他们叫什么啊？他们其实就是也是侦探的这样的角色。也是侦探。对，侦探。然后他就是里面其实有好几个推动剧情的环节，就是都跟真姓社有关。那虽然不能爆雷，但我可以稍微讲一下，比如说他们会做一些就是母子关系的确认啊，然后就是前科的搜集、行踪的调查，还有就是犯罪证据的就是搜集，这些其实真的都跟我们的真姓社完全负责的业务是一样的耶。那所以这个东西是在他们交往的时候就调查这个东西？它分成两块，它一块就是我刚刚说的那一些比较是在这个进行的过程中，然后他们因为在这个家族里面就是有一些阴谋，然后所以说他们又另外的请征信社去起到很多就是关键性的作用。然后有另外一块的话，确实是在交往的时候，他们里面的每一个就是女婿可能要就是跟他们的女儿结婚之前，他们就会做一个很详尽的背景调查，就是每一个人你说对男生就对对对要就是进来的，当然如果你是媳妇要娶进来也是要，所以他们都会做很详细的调查。那我这就想到说，其实我们跟我们的业务是一样的耶。对啊，对啊，我们也有就是这个婚前征信这一块，其实做的是跟他们这个类似的。那我又后来又想到，其实现在看我们很多就是客户的案子啊，你会觉得说其实不只是这种豪门他需要去做一些婚前征信。对，我最近就有遇到像这样子，就是可能都已经订婚婚了，对，然后他好像耳闻，因为分隔两地嘛，对，他耳闻好像女生有跟老板出去这样子，那他觉得都已经订婚了，那我势必要大概再知道一下这个女生她可能在我们远距离的这段期间是不是有跟别人。但是我觉得接到像这样子的案件的时候啊，每次就是真的在调查这个婚前这件事情，我都有一种我自己的想法是，我到底要期待有还是没有呢？心里真的很挣扎，因为有他好像也很可怜，因为交往七八年都订婚了，啊、感情，但没有又会觉得一场空，他花了这个钱会，如果你今天来找我就是婚前征信，你真的会期待他是没有的吗？当然是希望是没有的、那没有你会觉得白花钱还是不会？但
当然多多少少会觉得就是说啊，好像当初不用花这个钱，然后相信就好，可是还是比较希望结果是没有的、啊、哦，希望结果是没有但是会觉得啊、哦，至少会比较安心嘛。对，就是真的会比较安心，我觉得是。那你自己会觉得婚前征信里面你觉得确认什么项目，像你刚刚讲他们有什么犯罪前科、嗯、对，然后还有就是说比如说是不是之前的婚姻记录是怎么样的，因为有的人他可能会说哎、哦欸，我是从来没有结婚过的，那可是你不确定这个事情是真是假嘛，那他之前会不会就是、嗯、以后会不会突然冒出个小孩，就是我觉得这个其实会对两边的生活是冲击是非常大的，对，还有后续的遗产，对对，所以我觉得这些事情是就是会是需要了解的，没有错。嗯，而且现在又非常多的感情诈骗，对、啊、这个又牵扯在里面，是，所以哎、欸，这等一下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昨天刚好遇到了一个朋友，很像感情诈骗呢。好，我们先来休息一下吧。Hello Hello， 大家晚安，欢迎来到侦探阿宅的万事屋。我们刚刚聊到最近很红的泪痣女王，然后因为她有这个很像我们的业务是婚前征信。突然想到，就是婚前征信，我刚刚不是说，就是有一些人是会查，欸、可能。他的另外一半有没有跟其他人的感情的瓜葛这样子，然后就突然想起昨天我朋友呢就来跟我分享说，因为他知道我是做征信社的嘛，有些人就会来问他说他在网络上认识了一个女生，然后是以约炮为前提、嗯、就是跟他见面，两个人都将近就是一个四十几岁快要四十岁，然后一见到面他都说他是单身，是一见到面的时候呢，这个女生呢就有大陆口音，嗯，我觉得刚开始见面听到这个就会有点害怕，对不 对, 對？一般既定印象，好，因为如果是中国大陆的人来这里，可能你可以想象到的电视就是应该是结婚，对啊，要么如果年轻一点，可能就交换学生，只有这两个嘛，因为目前也不开放来玩，对、啊、对。然后他就在猜，他应该是有婚姻的，嗯、因为快要四十岁，这是合理的推测。对，他就说：“哎、嗯欸，我拿出我的身份证，他就说：‘哎、欸，我是单身’这样子。”然后女生不敢拿，那的确女生就说出了：“哦，因为他在这边。”两个小孩，然后她老公长期都去中国工作，所以她觉得很寂寞，她才想要找一个、嗯、那她还巨细靡遗的说出她跟她的前面的这些炮友们呢就是有长期关系的，只是因为那个男生他去交了女朋友这样子、哦、那我的朋友就问我说，你觉得这个是诈骗吗？嗯，你这样听起来你觉得是吗？因为我就跟他说，你这个真的要小心的是、啊、假设真的有婚抖抖的嗯约很可能会仙人跳，对啊，他现在就直接可以告你啦，就是他们只要进去磨铁这件事情、嗯、马上先生就可以出现合理跟他要求赔偿嘛，嗯，然后因为他也不知道，他还上网查了很多，就是例如中国大陆现在在台湾的感情诈骗、哦、类似像这样子的、嗯、对，因为我觉得这个可以讨论，也是因为我光在听的时候我也会觉得这个真的很真实，是因为他还载着他去接小孩，嗯嗯嗯，那这个你就会觉得这个很像一般真实的，你对，就是真实生活会发生的事情，对，因为他看到他去哪一个幼稚园嘛，对 对，如果你在这边你会相信，就是好像有点真诚，是不是？对对，可是你我们现在很多接很多很多的不同案件，又知道现在感情诈骗已经合理到你有时候也分不清楚是真是假，对，真的现在有很多这种他其实会跟你有一些就是真的实体生活上的连结，对，可是他真的也还是感情诈骗没有错，因为我说真的，如果我今天要做感情诈骗、嗯、我只是叫他去某个幼稚园，我假装去接小孩、嗯、对，这个很容易耶、欸、对啊，就是可以，现在我觉得就是诈骗集团其实都很厉害，他们更知道说怎么样取信于对方，我都觉得诈骗集团是不是有去上心理学的课？对，有可能的。因为我觉得光这一个你去幼稚园这一趴，我自己也会很相信。对啊，整个戒心就会放下。对，因为你等于让我知道你的小孩在哪念书嘛。对，嗯、對，所以我就觉得，哎、欸，这个也蛮有趣的，也是一個这也可以找我们调查哦，可以工商一下。假设你今天去约炮，觉得这个人怪怪的，我们、嗯、你可以。就是记得那个幼稚园，我们每天下课的时候去那里堵他，对，看一下就是是不是真的有去接小孩。对，所以刚刚回来那个婚前征信的部分，你自己有觉得如果在婚前你觉得要确认什么很重要？嗯，就像我刚刚说，就是说我觉得婚姻状态一定是很重要的。然后就像你刚刚说的，有没有个人跟其他人有感情纠葛啊？然后其实有一些客户他们还会想要知道说，就是有没有比较大笔的债务之类的这种事情。可是我想知道的是，假设今天真的我们调查出来就有一个问题，例如。
他有一间房子贷款了4000多万，是，然后跟他薪水不成正比，你真的就会考虑不先不结婚吗？我觉得其实多数人会觉得说，这其实有点牵涉到你好像有欺骗我的感觉。哦，对，我觉得它其实是一个信任关系的，就是崩毁，就是说。并不是因为这件事情就让我觉得说一定不能跟你结婚，可是好像我不知道你背后还有什么，就是我所不知道的事情。你没有讲的。对，但是婚姻是一个非常需要就是彼此信任，然后一起努力的一段关系嘛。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对信任是真的会蛮伤的。那我觉得也可以查那个就是。他保了什么保险？最近在网络上滑，就是有人说婚前一定要确认他保险保什么，这很重要。你现在会这样觉得吗？我觉得其实保险是重要的一环，因为我觉得可能也是，就我们现在已经不是什么20几岁的那个年纪，然后你就开始会想到这些事情，然后身边也会有一些朋友他开始有一些癌症啊，或者什么情况啊，你就会觉得说，哎，其实确实就是保险这一块，在你就是出现比较严重的状况的时候，确实在你经济上是可以给。就是如果他今天是死了就死了，我会觉得这就算了。但他如果半死，就是可能瘫痪或是中风，因为现在中风的年龄层一直在下降嘛。那就会背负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还有讲到长照的议题，对对对，这个东西，所以就是看是不是也是。不过我觉得这个婚前如果没有讲好，也是蛮奇怪的。对，其实我觉得婚前真的会需要让彼此都就是清楚对方的状况啦。我觉得这个真的蛮需要，所以我觉得这也是我们存在的一个很重要价值啊。就是如果说你真的觉得好像对方在隐瞒些什么，或是说你在询问对方一些就是其实双方知道的事情的时候，他好像一直刻意的躲躲闪闪，那其实确实有。必要可以就是做深入一步的调查。对，但如果你认识很初期，你就觉得他躲躲闪闪，我们可以来帮你调查他是不是感情诈骗。是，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再来聊。Hello， 大家晚安。我们今天聊到最近很红的泪痣女王。那刚刚讲到婚前征信的部分，我刚刚突然想到，就是其实我们还有一个业务，就是跟律师事务所做配合。其实现在应该蛮流行，就是在婚前就先拟定一些协定来保障自己嘛，就是婚前协议的部分。对，婚前协议其实包含像是什么，可以讨论到先协议什么其实蛮多的，就是包括婚后就是说两个人的一些比如说分工啊，然后就是说比如说小孩是要怎么样啊，然后如果说万一真的最重要的部分就是说万一真的有离婚的这个时候，那你的就是财产小孩然后这一些要怎么分配，其实这个会是婚前协议里面一个就是蛮重要的环节。但是我突然觉得以正常来说，如果两个人都很理性的去看待婚姻这个就是他并没有一定会是什么走向，我觉得真的是可以跟另外一半摊开来聊，说我们要结婚的时候摊开聊说我们以后离婚。我觉得这个真的就是要两个人都是蛮理性的状况。对啊，其实我觉得不容易啦，尤其是在台湾现在的民情，我觉得大家还没有对于这个东西是那么的就是接受度到那么高。就是听起来我觉得蛮难。我现在想到如果我要结婚，我跟我老公提说如果我们离婚之后的一些分财产啊，或者是小孩子啊这些的东西，我说真的我有点讲不太出来，有一点困难。除非对方他也就是了解到很多这个资讯，知道说这个其实是有助于后面就是大家不要就是闹翻的这种。对，除非就是有这个共识，不然我觉得还蛮难的。对，因为想到要做这件事情，然后你就想这个东西已经放在我们的家里面，我就会觉得好像会变得很轻易离婚。感觉那个心里面好像是啦，会有人会有这样的想法，没错。对对对，会觉得说好像我们就是打定了主意，我们可能不会一起走到最后。哎，但是因为就是我自己走过这个离婚的过程，你就会知道说那个过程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的就是痛苦。那你现在所有事情都要重新开始讲起。那再一次婚姻，你前面有一些事情是有跟现在的老公说好的吗？我们没有到书面协议，但确实有一些事情我们是有就是文字的讨论，来回就是确认说，那如果是发生什么事情，可能会怎么处理，甚至我也有讨论到说，那万一是说不是离婚的状况，如果说其中一个人突然走了，那你会希望就是说怎么处理剩下的东西？
这个也是有，这个倒是还蛮直接讨论到，因为其实是有可能的啊。你说现在什么意外啊、癌症啊那么多，那你怎么知道自己会不会其实在还没有预料到的时间就突然走了？那你其实是应该先跟对方讨论好这些事情。那会不会其实像婚前协议更比较适用于夫妻有共同事业？共同事业，然后或者是说，我觉得其实有房产的时候。会房产、小孩这几块，如果说本来就有规划，婚后可能会有就是这一块的话，我觉得是需要先协议好的，先讲好，这个都是最容易产生争议的地方。你看，我们有时候在办案也会办的，就是协助去就是争取监护权啊，怎么对啊对啊，我们也时常会接到。最后谈不拢，无非就是跟钱、跟监护权这些东西有关。要不然你说真的离婚简单，两人签一签就好了。对啊，那还有当然还有就是说一方愿意离，一方不愿意离的时候嘛。哦，对对，这个又是不一样的。对，这就是你擅长的案件。对对对对对，就是我们设计离婚。对，很多人都说这到底是什么？有机会再跟大家聊。对，是蔡蔡的专业。然后我最近看的就是也是很红，就台剧嘛，《不够善良的我们》。哦、对对对，你有看吗？超红的，我只有看到就是新闻，有时候会不小心被爆了，就是那种短短的。对，因为我觉得这个就是它的前半段，因为它太真实的发生在。一般人的日常生活中，然后反正里面的女主角呢，就是徐伟宁，对，跟男主角是贺军翔，他们原本是那个 couple， 对，是 couple， 然后呢出来了这个简庆芬就是林依晨呢，然后介入了他们之间，然后抢过来了之后就结婚了嘛。那其实刚开始的这个 Rebecca 就是徐伟宁演的这个角色呢，他真正分手的原因的契机点其实是。就是男主角贺军翔的妈妈一直都不喜欢他，就是婆媳问题。对，然后我就看到很多，我觉得这很挣扎。就是如果你今天跟你的男朋友各方面都不错，你会因为婆婆真的不喜欢你就放弃吗？因为下面好多网友都说还好你跟他分手了，因为大家看到那个婆婆的样子吼，就是会觉得哦，真的那种比如说切菜啊，或者是。就会嫌你啊，哦，切得长短不一的那一种，或者是直接开门进去你家，然后可能小孩跟我，因为我们自己如果是在家里面照顾小孩，你会有一定的生活作息，对啊，他像他们夫妻之间，他跟林依晨就协定一个礼拜可能会有两三天让小孩子自己去买早餐吃，那他妈妈马上出现了，就说今天要做什么给小孩子吃，怎么可以吃外面？有没有觉得这个介入对，就是会。就是大家想象，就是每一件虽然看起来是小事，但你累积起来就会成为一个就是非常就是大，你就是打乱你原本的生活模式嘛。对，就是有一个人硬生生的就介入你的。对，而且我觉得林依晨在那一个当下讲的一句话也是说，他是我的小孩，我不会害他。是因为婆婆就说了吃外面多不好啊。对，然后就说他是我的小孩，不会害他。对，这种是你知道已经是一个顶撞婆婆的，是是，对，那时候很多网友就在下面说，哦，还好 Rebecca 没有嫁进他家，只是我会觉得，就是这个东西真的是，如果今天真的遇到婆媳问题，大家会放弃吗？我们等一下再来讨论这个，先休息一下。大家晚安，欢迎来到侦探阿宅的万事屋，我是今天的主持人蔡蔡子，旁边的伙伴是我们今天的 Alice。 嗨，大家好，我们今天在聊最近看的剧嘛，那刚聊到不够善良的我们，应该蛮多人都被这个就是狂刷一些里面的片段，那刚刚就有提到这个婆媳问题，像是婆婆呢会直接打开家里面的门进来，那我们刚刚就有聊到，其实这个东西好像婆媳问题最重要的点还是老公，对啊，这个中间人，没错。因为我有点难以想象，因为我前面的婚姻，我的老公是会帮我说话那种，所以我觉得我没有真正碰过什么婆媳问题。我婆婆以前前婆婆也不好搞，但我觉得就是我的前夫有解决掉这些事情。但这部戏里面呢，其实他后面有带到。她的这个婆婆呢，她快要走的时候，其实贺军翔有在里面有说，她觉得其实她怎么做都不对，因为她其实自己也是被妈妈请了的那个人。那我觉得身为一个男生，我觉得我这边要帮她说话，就是她自己可能也不知道要怎么办。是，她可能小时候就已经是接受这样的模式了，对，她也不知道怎么去。对，可能对她来讲，她觉得顶撞，比如说帮了老婆，那妈妈也不高兴。是。那
帮了妈妈，那老婆也会不高兴。嗯、就是我们身为女生，我们自己会很多人都会觉得这是男生的问题。那男生要怎么做呢？嗯，对，你有这个，就是你觉得要怎么做？我觉得站在男生的立场确实也是蛮难的啦，但我觉得就是说，可能站在男生的立场，就是尽量，我觉得减少冲突一定是一个方式。那减少冲突是什么？其实就是拉开距离，拉开距离一定多多少少会有帮助。所以刚刚提到的就是那一把钥匙绝对不要给婆婆。嗯，就是我觉得能够随便的就是进来家里，这其实对生活确实是一个非常大的介入跟干扰。那所以如果刚开始回到 Rebecca 就是前女友、嗯、因为妈妈的这些不断的 PUA 跟不喜欢她，那她本身的个性也不是一个讨好型人格，对，她就是比较封闭一点点、嗯、就是在同事之间也是属于就是并没有被大家喜欢的那种，是，对，比起林依晨里面的这个个性，她就是比较做她自己。那像这样子的话，你觉得就是她今天如果真的很爱这个男朋友，会就是婆婆的这件事情，是真的可以打击到她吗？我觉得这当然就是还是要看个人啊。那如果是问我的话，简单听这样的状况的话，如果说我真的是很爱这个男朋友，然后想要跟他继续走下去，然后对方其实也、嗯、我也可以感受得到他是愿意支持我的，而不会说哦，可能他不想要处理这些关系啊，或都要放给我自己处理。那我觉得还是有一些，你说男生吗？对对，男生的态度我觉得是非常重要、嗯，就是会影响就是我想不想再就是继续走下去的这个关系。那如果双方有这个共识的话，我觉得我是愿意再去做一些努力的。哎、欸，那我突然想到，因为我突然想到之前那个也有人分享说有那种很脏的公公婆婆，嗯，就是虽然是分开住，但是还是避不了的，你可能要回公婆家，是，然后就被他们的这个，我理解，我有经验。哦，真的吗？那像这种你会就想说没看见少回去，还是偶尔会教育公公婆婆？我觉得教育公公婆婆是蛮难的啦，然后就是说、嗯、就是反正回去的时间也不是很长，那有时候就是说也许就有一些东西我自己帮他们替换掉，对，我可能也会做一些 这些事情，对对对，就是会觉得哎、欸、有一点看不下去了，那如果说在觉得自己经济状况还可以的情况下，然后又是一些比较小的东西，那我可能就直接帮他们替换，因为老人家他可能就是会非常惜物嘛，可能东西就用超级久，然后他可能就是都没有要替换、嗯、对，然后这时候就是我可能就会有一些默默去做一些这个事情。那这个又会提到你看像是现在有很多的小孩是公婆帮忙带、嗯、对，哇，这个就是我有一个好朋友呢，他的公公婆婆就是会帮带小孩，但是有时候求快，小孩子可能不喜欢吃什么东西的时候，他公公婆婆可能不，小孩子不想吃饭，公公婆婆就会拿肉松味、嗯、配白饭、嗯嗯。是，那他可能以现在比较健康理念来说，有些人就会觉得、不要让小孩吃这些东西。对，那像这种的事情怎么办？如果说是这种的话，我觉得就是一种取舍啦，就是因为毕竟你要给公公婆婆带，那一定当然你不可能用你自己在带的那种标准去要求嘛。嗯、所以我一看，如果这个事情也算还算是无伤大雅。就是我觉得可能有一些也是自己会稍微要放低一点标准啦，因为不太可能完全用自己的标准去要求别人啊、哦、对，要么你就有骨气一点，不要给公婆带。我突然觉得这也是一个好像我们可以帮助的部分，就是在婆媳问题，因为我刚刚想到这件事情、嗯、我就在想说嗯，那怎么帮你呢？可能以刚刚简庆芬的这个案件呢，我就会先从婆婆那里把钥匙偷过来，嗯，就是先换锁吧。我觉得换锁真的还蛮重要的。先换锁，对，而且我就觉得很多人都是在婚姻里面諮商嘛，为什么没有婆媳諮商啊？嗯，就是让婆婆知道现在这个世代的人，还是这太难了。我觉得这个真的蛮难的，可能收费要蛮高的，而且諮商师应该也会不爽吧？諮商师好难为啊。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喽。Hello， 大家晚安，欢迎来到侦探阿宅的万事屋。刚刚聊到台剧《不够善良的我们》，我突然想到，婆婆不喜欢 Rebecca， 除她的个性之外，还有一件事情就是 Rebecca 的家世、嗯、就是她的哥哥其实有在服役、嗯、所以这件事情就会让她婆婆觉得他们家不是很好。那相对于简庆芬，简庆芬她哥哥好像就是一个会计师、哦、就是简庆芬去跟她要个业绩啊，哥哥都会帮她的那种、嗯、是，所以就会觉得好像 Rebecca 也是蛮可怜的、哦，对，就是这种事情有一点点是无法改变的，对啊，就原生家庭的状况，对对对、嗯、还有突然就觉得哎呀，这个男生那就是就不要也罢了。对，那这出戏的后面呢，其实变得有一点走向蛮特别的，就是
好像 Rebecca 生了病，然后最后的结局是简庆芬去照顾 Rebecca。哦，真的吗？陪他走完最后一程。天哪！然后其实这部戏我觉得有一点点很大的东西，就是简庆芬这个个人呢，他自己一直把 Rebecca 当作是一个假想敌。例如一段婚姻里面很无聊，他要把这个人找出来，看他的生活是不是过得比他好。是，是，但我好像也可以理解这个部分。我觉得可以理解这样的心情，你也可以理解。那因为有时候我想到这个部分，比如说我自己就跟我们的伙伴诺亚聊过，我很在意前女友这个东西。嗯，年轻的时候，但是正常的吧？在意是正常的吗？对啊，我觉得，因为我觉得现在我就是都不听，也不要知道。非常认同，我也是这样，对吗？就是干脆就都不要知道，因为我知道我会挂心，所以干脆我就都不要知道。对，那你会好？那如果今天我们不是不知道，但你自己会想知道些什么？例如他长什么样子？其实就不会想知道了，因为我觉得知道了这件事，后来年纪大之后，你就知道说，你知道这件事情对你跟你现任的现在的关系，其实是没有任何帮助的，对，通常都是坏处，而没有任何的好处。没错，而且这一个比较后面只会让自己很累。对，就是你心里会延伸出很多的小剧场，很多不同的想法。他是不是比我漂亮？对啊，他是不是比我胸部大？他是不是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啊，但这件事情以男生，比如我跟我男朋友聊，他就说，可是为什么要想这件事？我今天选择你就表示你比他好啊。嗯，对啊，就是当下的关系其实才是最重要的。而且你有没有发现这件事情比较常发生在女生身上？对，没错。为什么？我想说我们是打开了潘多拉的盒子吗？对，我就是选择不要开那个盒子就好。对，其实我真的很好奇这个部分的男生跟女生，为什么男生比较不会比较前任这件事？男生都相对自己比较有自信欸。对，然后男生可能会觉得蛮无聊的，好像没必要。对，他们是真的没有在 care 我们的前任欸。可是为什么女生会 care 呢？好奇怪，以我们的生理我们发生什么事情，其实我们要对自己更有信心，对不对？所以你觉得是没自信的人才会这样吗？我觉得也不完全是，我觉得不是，但是我觉得确实是更相信自己一点，然后更着眼在当下，可能会好一点吧。哦，这是一定的，但是就是会觉得说，哎，到底我们这个比较的心态跟男生比较起来，到底为什么我们女性有男性没有呢？我很常会想这件事情。然后这个剧的后面呢，就是有一点点是他是在弥补吗？这个我个人见解，我不知道。弥补曾经抢了对方是的这个，对，或者是他一直在这段婚姻里面，他会觉得男生真正爱的是前女友，不是我。是，例如他每一年送给他的红叶蛋糕，我最近很常炒这个红叶蛋糕。他就有一天告诉他说，其实爱吃红叶蛋糕不是我，是你前女友。嗯，但这件事情后面都有被证实，然后好像最后。就实际上最后我也没有看，但好像 Rebecca 其实有密了男主角，然后男主角有回他说我很爱我老婆，所以其实有可能是一切都是简庆芬自己假想敌，对，但其实他老公没有这个意思，是有可能就是他真的是在生活中遇到一些不顺心的时候，我们难免其实就会有一些就是有的没的想法出来，就是会不会是生活太无聊，需要有一个人给他这样子的，我觉得可能更多的他们会不会需要去找到夫妻之间可能可以共同去做的一些其他的事情哦，因为生活没有变化了嘛，对对对对，就是你要找一些新的刺激、新的有趣的事情一起去做，不然其实真的很容易就是陷在那个情绪里面走不出来耶。对，因为他就会觉得老公对他的回应都很冷淡，对，那他就会回想过去他对前女友的回应是不一样的，我那就会一直钻牛角尖走不出来耶。哎，是啊，你有曾经过这样子的这种情节吗？短时间内会啦，但是后来我就会跟自己说，自己其实换个想法，有可能 这些就是我自己想象的状况，其实对方可能根本就没有这样的想法。哎，对方是真的完全没有，整出戏就这样莫名其妙，都是就是一个简庆芬自己的一个很多都自己的独白啊，男生一定都会觉得莫名其妙。对，因为我觉得现在也是现在会幻化成为我们不去想，是我们不想给自己找这个麻烦。对啊，不需要为自己找麻烦，生活已经有很多的压力了。对，反正就是这出戏最近讨论温度蛮高，然后我觉得我自己觉得真的是最可怕的还是就是前面那一段婆媳的问题，我自己觉得就是后面林依晨啊这个简庆芬这个角色，对，有一天带着他妈妈上公车的时候就跟他提说，妈妈你记不记得以前那个 Rebecca， 结果以前嫌弃 Rebecca 的这个婆婆呢，她竟然称赞起来了，
锦溪芬就会觉得你当初把他骂成这样子，我们结婚之后你得到我这个媳妇了，你就说前任很好，他就说啊，他很漂亮，很会穿衣服。嗯，天哪，我们这个是不是有新的业务商机、啊？像是什么呢？是不是要来帮大家排解一下这个婆媳的关系呢？婆媳的关系，我觉得真的是，我刚才也一直在想说，这个东西我们要如何帮助大家？对，如何帮助我们的客户、可能是先把婆婆独婚吧。好啦，今天很高兴可以跟大家聊，那我们就来跟大家说声晚安吧。晚安，晚安，拜拜，晚安，拜拜。I like 103.